某女的猪圈任务还没有完成哦，今天某女要亲自上阵。等一下就去猪猪那里了。那等下带点菜，带点肉给他。摘菜去喽。2天前还是这个样子，现在都整平了。大家有没有吃上今年的玉米？家里就种到这2篓吗？就种这2篓喂，我哪晓得你给你这个肉给你在哪里呢？就这么点。漂亮的小玉米，这个怎么回事啊？双胞胎呀吧？我的玉米都是7分熟，鸡屎玉米，一点不浪费。内部消化。要会哦，他俩怎么去的？哦，从俺棚里的。小亮，一下妈妈一个屁股把你拱到沟里去。刚刚狗也就是来拉这个砖的，对不对？看来今天要大改造了。哇，看，你就要去赶集卖喽？这么多吗？对啊，下次去的话可能没这个菜带了，因为有些菜快80了。哇塞！回头把辣椒压坏掉。4根玉米，好吃。好吃。我过来。全副又是当牛马的一天哟！这多人呢，已经开工了。现在才几点哦？现在才6点多吧？那现在他们开工老长时间了，娃娃都快死。是的，6点多，这个砖都已经砌了这么多了。开工太早了吧？我来挑一个吧。居然冷暴力我，那我就去找你妈。不理吧，咱们家的茄子都来给我们助兴了，长了个80斤。来处理一下小龙虾。亮亮，哎呦，吓我一跳！今天是跟龙虾斗智斗勇的一天。这龙虾本来是3伯的，奶奶非要让我拿回家，太客气了，搞得我都不好意思。姑妈平常都不会买龙虾给我吃。我妈在上面搞菜。刚好今天做猪圈子，还有龙虾吃。你说你乖乖就算多好，你还是摔了一下，脑震荡了吧？我帮你治一下的啊。魔女怎么能这么残忍啊？这么可爱的小龙虾都敢杀，来了个帮手可以偷懒我。吃掉的。你看见那个还没有？哦，原来不在那边，那可以啃鸡。吃好啦？吃好了。说好。好香哦！魔女不会又要做什么菜吧？不是的，不是的哦。然后是这个，昨天晚上3伯烤，还是进了魔女的嘴就是，可以给它加热一下。中午又是一道大菜，温度调低一点，别烤焦了。但是搞是菜啊，搞好子了，这里的比外的还凉快些。快搞好嘞，还早啊，你不戴个帽子？我都把我背过。都这么说了，不干点活也说不过去了呀。不如一夜春风袭来，满面桃花开。我忍不住聚餐，我忍不住聚餐。车的你们。我敞开胸怀为您等待，令牌令牌牌。不干了，不干了，不干了！梦女要回家吃饭，吃小龙虾。哎呀，我天，那期间也没人练习抓猪干。你们。小溜都无语的跑了吧？像不像小猪？屁股一扭一扭，这么黑呀！